哎，第二天我们在1楼的植物柜买的雪板，准备要去坐接驳车。这边的接驳车要加他的 line， 然后跟他预约。他说前一天就要跟他预约，要告诉你。之前我在官网加的那个 line， 看起来是没在用，我想说我预约他都不理我。然后后来他是用大厅柜台的 QR code 预约，才有预约成功这样子。我们现在前往，也不知道车子在哪里。太阳没了，瞬间阴天的，好了，气象还是蛮准的。看来这样就是会一路阴天到回台湾了。啊，这个就是我们的接送小车子。坐3、4个人也是可以，勉强可以了。那既然都已经阴天了啊，不过趁下大雪之前，我们还先去散步。哇，起浓雾啦！起浓雾看不到，阴森森的。下雨啦，气象很准。一般说会先下雨，然后等下就变下雪。先冲到山顶去看风景，虽然应该也没什么风景的，不然到下午说风会变大，到时候一堆缆车停死，我们山顶就上不去了。はい。想到疫情时候的猫空缆车，以前脚痒的人带着鞋子去做猫。从山下到中间，大概500多海拔的地方，雪雨吧，感觉有点湿。上面都是雾，往上去。在那样进山往山顶方向，还超热，好热。防寒装备都要先上。对。哦，我这边要到山上，应该是先再转那个第3 EX， 然后上去之后还有一个缆车到山顶的。这边店家也是非常的多。滑雪小镇的建筑物都弄得觉得很漂亮。好，上去之前这边有间厕所，可以去那里上啊。上缆车，山顶的缆车。今天就是这样子，下午有可能就真的这边都不给。准备走去往山顶的联络通道，但因为我们实在是懒得滑，用走的。到山顶还是来不及啊，什么都没有。有情的重。
沙雷卡兹，这个国道超饱的，感想。大概1500，感想。滑雪场嘛，主要是没什么好挑的。等一下去看看它的那个什么红布朗冰淇淋，听说这边有名的。不知道。暴风雪啊，讲3次了。雪好大。哦，你看这个。打的最高的餐厅的吃冰淇淋，多少去了？700。啊，那还好，700。要不要吃那个1200猪排饭是不是？咖喱鸡排。哦，完美哦，不然。就是 OK 街里，哎，所以它不是冰。哦。我想要吃冰啊！我想要小小一个，要再多一个冰来吃，就没想到它是奶油啊。没关系啦。现在时间应该是1点，软烂完了。要面对现实。本来没有计划要吃这么早吃饭的，就待在那待。现在要准备再出来面对这个大风雪，这雪真的是飘超大的。OK， 我们板子上面都是雪了，能见度超差的。我们板子如果再晚点出来，就看不到板子了。看，这个板子已经快不见了。待太久就出来会找不到板子。我们的这边，我们也板子也快真的快不见。来挖掘雪板。你就知道为什么这几天日本的那种大雪的新闻，随随便便都是什么几公尺的，然后他们都要辛苦的在那边挖。好了，我们面对现实了。对，我们准备慢慢滑了。风雨那么大，就减少露营的时间了，认真滑。我们等下从那边下去，我们走过去好了，因为这边下去是红线，我们没有办法，我们还没有这么厉害。啊。才滑一段，雪场就停了。雪太大啦，后面有人。什么事？石岛完山全线暂停啊！你看这个是 Sunrise Express 的这一条都没在开了。
一堆人被困在半山腰。早知道这样子，我们刚刚那个位超好位置就坐久一点。对啊，没关系，给我们的远房亲戚坐。那大家现在困在这里，有可能因为能见度也很差，应该今天就这样了。你滑下去就也只能慢慢滑。下面可能还有一小段，那一段看有没有开。你下去就可能很大机会你就上不来。现在要去山顶，可能还好我们早上已经上去过。受困啊，好冷哦。我们打算滑到最下面去，可是这个风跟这个能见度还是暴风雪啊，很少遇到，实在是。有人这么走下去的，是不是？风真的太大了，很多人都直接在这里停。稍冰。我们想办法下去吧。我们先去跟大部队在一起好了。大排长龙啊！唯一有在动的利福多。更没。最能滑的就是这些地方，所以好多上车，我再滑个1-2趟差不多。我大概1趟吧，小腿骨有点痛。耶，今天算是休息日，有点累的休息日。提早下班，现在时间3点半。我们在石岛中央口，这是这一次租的乌特板子，174公分，28.5号的鞋子。然后他给我的布特板子是15032，其实这还蛮可滑的啦。好的，这个是本次租板。今天的晚餐点了一样羊排，点羊排，可是太难咬了，所以。今天吃鱼排，我今天吃鱼排，补充蛋白质。今天去了哪里？石岛晚上10点去，这个大概中午的时候，就当下大雪，然后缆车几乎都停驶，剩下最后2条线。所以我们今天就是去滑雪，吃饭，喝酒。结果我还是全身酸痛的回来，也是昨天到今天累积的酸痛，所以今天就晚上就好好休息。明天应该说这个礼拜的天气应该是差不多像今天一样下雪。这一波是本季最长的寒流，就是雨雪。所以我们明天应该会去省力了。一个比较小的雪场，但至少雪票便宜，反正再怎样你停都是停上面下面都是这样滑。雪票便宜，然后新手友善，职人应该就会很多这样。平日，我日本人看气象预报就不会去了，然后台湾的高手们可能滑一滑就早早休息啦。台湾的来上课的新手们就会去滑，所以还是要小心新手啊。好，吃饭，睡觉，明天再滑1小时。10大被子，4楼。这边有个门走出去，就可以到一个日归温泉，去那边洗澡。从这边走出去，是个室外啊。哇，应该是在这边呢、大售票处应该就是在前面那一栋哦，你看，车子停很多，人应该也很多。
大浴场又是露天温泉，然后上面好像还有桑拿，就是烤箱什么之类的。对滑完雪来说，应该是可以来非常放松的一个地方。排超长的，早上5点半到晚上11点，一般入浴料1000块，我在10大贝斯拿券可以700块，可是这个排队洗澡的实在是太长了。就算你排队买进去了，里面的大澡堂应该也是满满的，下水饺啊。乖乖的回我们的房间洗澡。好了，从这边走出来，看到那条走廊就是通到10大贝斯洗澡。